关前提醒，记得点赞投币，一键3连。咱们昨天不是把这个沙发，你看啊，这个是临时的一块布啊。沙发不是洗了吗？这个布是因为之前买沙发布的时候剩了一截，你看嘛。你们不是担心这个海绵，就是我把沙发那个套子洗了以后，海绵被抠了吗？你们放心，治他们我有的是招。当当当当，来，我就问你，谁能跳过来？除了大宝以外，就是拿纸板子把它这个彻底封上了。我跟你们说啊，就是这个方案，我之前已经想了很久很久，为什么一直没有用？因为他们尿的所有的地方我都可以忍受，为什么这一次用了呢？因为他这一次尿的地方让我无法忍受。来，花花你下去，我带他们参观一下。快下去！你要不就下去，要不就过来，让我进去。你在这站着干嘛？他一天到晚跟探监的一样。那你就过来，你不敢下去，你就过来。走，我带你们一探究竟。看着没？来，看着没？了，3层，1层、2层、3层，它这个是40公分高啊，就这个3层3、4就1.2米的高度。然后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本来是我把这一块裁了就留到这儿，结果昨天在这个疯狂的试探过程中，小老二直接就跳到了这个高度，我实在没办法，我就折到这儿。然后这个地方留了一个平台，是干嘛用的？就是方便大猫能进出，就是大猫能跳到这个上面去，但是小猫够不着。然后它又能从这里头的这个地方就上过来，它只用跳这一块，就里头它那个是台阶的。从他们尿完沙发以后啊，就彻底被隔离在了这个阳台。来，我采访你一下，被隔离在阳台是什么滋味？爽不爽？还不 happy？ 吃不吃鸡？你看啊，被隔离在阳台以后，小猫变得异常粘人，因为隔离以后，它平时跟你没有了互动的时间，你懂吧？现在他们就会异常的珍惜跟你互动的时间。小五哦，happy 不 happy 呀？你知道吧？你们知道这个叫什么吗？这个就叫连坐，就是我不知道是谁尿的，但是你们都要一起接受处罚。然后第1天我跟你说，那个地方是后来才想出来的这么一招。为什么会想的这么一招？都是被他逼的，都是被他给逼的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就那个纸板竖起来的第1天，他就直接给我从纸板的正中间跳过去了，然后把整个纸板子全部给压塌了。你想想啊，一个9斤半的肉坨子，来，你们想象一下，一个9斤半的肉坨子从这个地方垫步临央，噌的一下子就够到那儿，然后在那个地方垫了一下脚，然后整个纸子啪一下就塌方了，真的就直接就塌了。然后现在还有当时的那个折痕，你们看到这个折痕没？这个就是当时整个垮下来的时候，这个地方折了一下。那这个纸是这种竖纹的啊，就是这种折痕肯定是有重物纵向的砸下来以后的折痕。那个重物是谁呢？那个重物就是他。你还有脸玩啊？啊？哎，我跟你说，本来那个纸板子啊，直接拦一下子就挺好的，奈何非要整这么多花里胡哨的，就这个花里胡哨的这个，一个是花露水，我跟你们说，真的就是花露水，那没办法，那不得宠着吗？一个是花露水，它老要进出，还有一个就是他要老要进出。你看花露水来了，然后花露水每天就在那个地方坐着，他也不下来，他就基本上就在那个地方坐，除非是什么，除非他听到了小猫在下面的这种惨叫啊，这种呜嚎的声音呢，他才会下来。如果下面没有任何异常发生，他就在这个地方一直蹲着。
呀，哎呀，哎呀，闪闪，你晓不晓得为什么给你穿衣服啊？我跟你说，这个穿衣服制裁，哎呀，好脏啊！穿衣服制裁效果最好的其实是他。他昨天自从把小猫关起来以后，你知道吧？就小猫不跑酷了，他开始了。你怎么吼都没有用，然后你又不能打他，因为三姐小时候挨的打太多了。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我跟你们说啊，三姐花露水你们不要老觉得我那个虐待二哥怎么，三姐花露水小时候都是这么过来的，不就是那种天生性格好习惯好的猫有很少，没有哪一只就是很少有猫从出生到它长大整个过程不需要人为干预，不需要你去纠正它就能养成很好的习惯，很少。正常的猫都是像三姐、像花露水、像二哥这种，就是从小开始作，然后你慢慢去纠正，所以他们都挨过打。三姐小时候也挨过打，是从我搬到成都来以后，三姐就再也没有挨过打，就不管她有多么作，有多么疯，有多么闹，就顶多也就吼她一下。然后昨天怎么回事？昨天在客厅里头，哎呦我的天！来你们，我刚刚就蹲在这儿跟你们聊天聊三姐，然后这里头就3只猫探着头就一直盯着我，尤其是小老四，你盯着我干什么啊？那就这种眼神。对，就这种眼神，就一直盯着我。来，我们继续说三姐，我把屏幕扩大一点，要不然我不知道她这个。三姐昨天在干什么呢？就是在客厅里头，就你们之前在彩蛋里头见过花露水噼里扑棱的跑酷吧？三姐就是那样，而且没有任何一只猫陪跑，她不需要。三姐嗨起来的时候不需要任何人陪她玩，她就在客厅里头噌的一下过去，噌的一下过来，哎呦，然后吼她也没有用，我实在没办法，就直接把衣服套上。你看，套上以后就这样，来，让三姐给你们表演一个半身不遂。让三姐给他们表演一个半身不遂。看见没？哎呦，来了！来了！闪闪，他为什么会这样啊？因为三姐小时候没有怎么穿过衣服，准确的说，三姐小时候根本就没有穿过衣服。你像花露水习惯于穿衣服，因为小时候她一直在穿。然后二哥又是这个标准姿态，二哥穿衣服也不受影响，是因为二哥小时候也在穿。所以这帮小家伙，你看现在所有衣服都已经习惯了吧？他长大以后穿衣服也不会受限制的，哎呀，这还有一只呢。你看，一个头朝这儿睡觉，一个头朝那儿，就是盯着那个尾巴玩。然后这个衣服吧，这个衣服真的，我觉得这个衣服，来，你们看啊，为什么那个线，来先给它宽衣解带啊，先给你宽衣解带。为什么那个线，你们看啊，为什么那个线我怀疑只有它咬得断，你看到这个地方没？那都是它咬的。他把这个扣子解开，把这个扣子解开，然后这个地方就能伸到嘴里头去。你看，全部咬破了。你看看这个咬合力，这可是布啊！你来看里头更明显，还有口水，你看还有口水的痕迹。哎呦我的天，我真的是佩服他呀！我真的是佩服你啊！你给我过来！哎，好了，我要着手给他买第2套衣服了，我怕他把这个衣服咬烂了，没得换的。再加上他这个胸口的这个扣子，如果他把这个扣子再咬掉了，我下一次就直接把扣子去掉，直接拿针就顺着这个边沿直接给他缝死，因为缝死了以后，他这个地方的胳膊和腿是直接套进去的。二哥的口臭啊，他的口臭已经有很明显的好转了，我来闻一下，而且馒头的口臭也有很明显的好转了。至于他是
是不是因为吃那个益生菌引起的？其实后来想了一下，益生菌有一定的作用，还有一个什么原因呢？是它的猫粮现在整体全部都换了，就是猫粮配合益生菌的这个所有的一套的饮食，全部都调换过来了。不是我这一期不恰饭啊，我只是顺带说这个事情。换成了我们之前的那个给你们介绍那个牌子，就是那个牌子，哎。算了，我下一次恰饭的时候再介绍这个牌子吧，就这次就不过多的介绍了。哎呦，这次就不过多的介绍了，下一次我再好好的给你们介绍一下这个牌子。反正就是二哥的口臭的这个问题也改善了，然后馒头的口臭是从他9个月大的时候开始有，我中间给他尝试过无数的办法，没有任何的作用，所以我感觉到比较惊讶的，确实是很神奇的一件事情啊！为什么要过多的给你们描述这个问题？你干啥呢？馒头，忙玩，这个不能拆啊！无所谓，你咬吧，这个咬烂的，这个纸板子有的是，家里头100多张。真的，我刚刚听到他们是谁在这里摇纸板子的声音，是谁呀？男娃，你是不是要闻？来闻。你看他俩穿衣服就好得很，到了他身上就不行了。他不是不会好好走路，他就是想让你给他脱了，然后情绪表现得异常低迷。一会儿给你脱，你给他们表演一个，你看嘛，那就这个，就整个下盘，这还不是最严重的时候啊！最严重的时候，你知道三姐干了什么事吗？最严重是三姐把2条后腿拖到地上走，那不是半身不遂，就直接给你表演一个下半身残疾，他直接把后腿拖地走。那么现在压低的都来，我不行，我非让你给我好好走路，挺起背，你看着没？那哎呦我天，真的是佩服他。你看花露水穿的多顺，这几个小家伙穿的多顺啊！困了，你困啦？这是谁的衣服呀？哎，这个是谁穿的？当时是老大是吧？我才回过神来，你怎么把衣服脱了？啊？是不是衣服大了，得给你改一改呀？这个衣服，哎呀，得洗一下了，有点脏了，在地上滚。老大没有穿衣服，还有谁啊？这个是谁没穿衣服啊？不对，之前是给老三穿的。老三穿的一个红色的那个玫红色的那个网纱的那个太丑了，就不穿了。家里衣服不够多啊，就这样吧。就这样吧。好了，我们今天内容就到这儿。哎呀，记得点赞、投币、一键、3连，拜拜。来，我带你们感受一下这个居高临下探视的感觉。哎呀，我太开心了！我准备这个设备就一直保留着，就是这个，你看这个地方。花花，毛毛，你上来不？你给他们表演一下，快上来！花露水去哪了？快上来，花花！毛毛，快上来！来，我让开，快跳下来！什么情况？毛毛，快上来！快上来！他们是可以跳上来的。馒头，在这边，
这个地方是最好跳的，其他地方不好上。不行，我拿个零食给他们骗过来。啊，随便找一个。快来！哎呦我的妈，吓我一跳！你真的吓我一跳！看见没有？就这个缺口是专门给大猫留的，就基本上所有大猫都能顺着这个地方跳上来，只是它踩一下这个纸板的那个声音会特别响。但是晚上我睡觉有耳塞。好了，让你感受了。二哥，你是不是想挨打？